走到哪？走到阿里山森林园区。搭上阿里山小火车，前往被称为最美的小火车站——神木火车站。从这里出发，走进阿里山最后一条步道——巨木群步道。全长只有 1.1 公里，平坦好走，全程都是木栈道，不管是长辈、孩子，都能够轻松地亲近森林。很多人不知道，阿里山小火车其实有3条经典路线：柱山线可以看日出，沼平线可以通往姐妹湖与塔山，神木线走进巨木与信仰之地。如果你最近很累，想放空，想重新整理自己，真的很推荐一趟阿里山。你会很清楚地感受到什么叫做被大自然好好的抱住。